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Jane。 今天我想跟大家分享的是川木瓜的修剪方法，下面我们就来一起看看怎么修剪川木瓜。可川木瓜叶子长得太茂密，风都快吹不进去了，而且枝干太直，所以我们一会儿要给它做一个造型。一般修剪川木瓜呢，看它主干上面长了四枝，我们把它剪掉一枝或两枝，留两枝或者是留三枝都可以。川木瓜属于落叶灌木生长，一般我们等它开完花后，在春天进行修剪。先决定哪边是树形的正面，在建立树形的基础时，重点是要先仔细凝视盆景用树，想象一下未来树枝之后再进行修剪。川木瓜喜欢阳光和排水良好的土壤，开花后它会结出黄色的果实。剪掉各枝干突出的枝叶或较粗的枝，留下细的横枝，为了使剪口更加漂亮或者是早日愈合，我们不妨使用这种圆刃的剪枝剪刀。枝干呢，都位于绝妙的位置，有希望培养成为叶生树形盆景。但枝干外观呢不太自然，所以一会儿我们用铜线给它进行整形。中间枝干向后倾斜，两边的枝干呢向两边延伸，做一定的弯度。而且你也不用担心给它剪坏了，因为它生长的速度非常快，剪掉的小枝马上就会从旁边长出来。适于新人修剪。剪下的枝呢，我们还可以拿去做插枝，非常容易活。画面里的这些川木瓜呢，都是我自己家院子里种的，有白色、粉色，还有双色，还有单瓣、双瓣，非常漂亮。希望能和大家分享。今天我的节目就到这儿，我们下期栏目再见，谢谢。